碧波荡漾海的女儿，身披浪花织就的裙裾。她是潮汐的舞者，在海风中轻盈起舞，浅蓝色的眼眸映照着远方的蔚蓝天空。她是海的精灵，梦幻般的存在，在潮水间游走，沙滩上留下她的足迹，像是大海亲吻过的痕迹。她携着贝壳的音符，在海浪的拍击中轻声歌唱。她的笑容如阳光穿透云层，温暖而明亮，如同海的微光。海风为她梳理着长发，如丝的涟漪在她身后飘舞。海的女儿，心灵的旅者，她的心跳是潮汐的节奏，在海的怀抱中，她自由翱翔，是海浪的音乐，是大地的芬芳。她是梦幻的海的女儿，属于大海，属于风的诗篇。在梦中，她是夜空的明星，闪烁着海的永恒，永不磨灭。